有声书制作。没有经过安装，没有办法。繁体，中文繁体。下载了没有办法安装啊。这电脑用的啦，不知道放在哪里了。刚刚不知道放在哪里。到底会下载会存在哪里？下载了以后会存在哪里啊？应用没有嘞。好不容易看到有下载了，不知道放在哪里耶。也不知道放在哪里耶。不知道放在哪里耶。好不容易